是 Vivi。今天呢，我要带大家来认识生活艺术，但是呢，还是以加入亲子的元素哦。艺术不是那么的高格调，它其实融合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哦。今天呢，我们请到美术老师来教我们怎么玩那个手压模，亲子可以玩手压模，还有呢，我们来玩调色游戏哦。现在我们来看看，我们今天来宾好多、哦，来看一下吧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布丁老师。布丁老师，今天我会带大家玩一些，就是手用粘土，然后手压模的一个创作。然后接下来等一下，我来教小朋友来做一些调色的游戏。好，那我们来宾自己介绍一下吧。我们这个是小学一年级吗？二年级。小学二年级。Hello， 你叫什么呢 ？Hello， I am Jason。Jason， 那这个呢？小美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elody。Melody。大家好，我是 Justin。的常客啦 ，Justin 啊，再来。大家好，我是 Edge。那看镜头啊。好，我们今天有四个小朋友，从小学二年级一直到幼稚园的中班了、小班、大班、中班、小班都有哦，所以是非常好玩的。那我们现在交给老师吧，老师要教我们。来，那我们先把我们的都搓成圆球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先用我的厉害的双手，手先把它稍微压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待会会使到一个这个工具啊、这个等一下我们会大家一起使用。你看，先看我这边擀面棍吗？对，就像擀面团一样，很好玩哦。好，这样来回来回的推过去，然后你可以把你下面那个塑胶膜稍微移动一下，让它稍微有点比较方正的圆形，然后可以变大一点。但是记得不可以太薄，所以等一下我们要把盖印完的手印呢要剪下来，所以呢太薄的话它肯定会破洞，大概这个大小。好，之后呢我们把手打开，把手打开。好，这个你的后面四根都是从不需要张太开，好，可以稍微合在一起没有关系，好，像这样子。好啊，你自己用另外一只手把你的手压一下，压，让它有盖到我们的粘土上面。可以，盖印章，好，打开来，哇，好漂亮哦！就像这样子，那 OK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做完之后，我先把它稍微放旁边，让它有点坚硬，我们等一下再把它剪下来。好，这样换小朋友创作了。来，小朋友的刚刚老师说什么？擀面滚，好，先好，等一下，好，先看。这个，来往前压，好，没事。现在再推一下，推一下，另外一只手，现在找，对不对？一直另外一只手，现在打开。有地板，有了，进去了。OK， 但是呢，可以盖了，但是一只手，一只手，然后这个不用手，不用手拆开，这样子，好，用力的压一下。自己去压，可以拿手指头，自己可以用力压压，感觉那个土有手有陷到土里面去，手有。好 ，OK， 打开，好，加紧了 ，OK 了，我的完成了 ，OK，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 ，Jason 的可以了，好 ，Jason 的手。好，再来 Melody。好 ，Melody 的手，哎，手指不要打开，不要那么开。OK， 然后自己压一下，我自己可以压，手棒哎，手棒，手棒。好，打开来。哦，好，接下来我们现在开始来玩调色游戏。看我们这边上下上了三个颜色，这个叫三原色。其实在家里的话，现在你可以让孩子玩就是原色的东西，去让他们玩调色游戏。
哦，那三原色就是红、黄、蓝。那然后两个在一起之后，它们就会变成另外一个色彩。那我们看哦，像我现在我想要有绿色，谁知道绿色怎么变出来？这里有没有绿色？没有。那绿色要怎么变出来？谁知道哪两个颜色在一起可以变出绿色来？蓝跟黄。蓝跟黄吗？真的吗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是吗？是。不要别人说的哦，是不是？你觉得是不是？他们两个在一起会不会变出像叶子的这种绿色？应该会。那我们来变魔术看看好不好？好。好，看哦。这里蓝色，我们把它放在篮子里。黄色，好，那我们稍微呢用一下，先用水彩笔来先把它调色出来，试试看好不好？好，给你。好，给你拿走。好，你看喽，把它放到这个大的篮子里面，对不对？接下来呢，就沾一点点黄色进来，啊，把它搅拌。绿色上面有没有变出绿色来了？有没有？有。好，再来呢？那他们两个在一起呢？紫色。紫色吗？是。Melody， 你觉得它是什么颜色？不知道对不对？色。不晓得对不对？没有关系，待会你们跟我选颜色之后，你自己来变魔术看看。我们把颜料倒到盘子里面之后，用你们手上的海绵啊、哦，我们今天用海绵来画画哦。它呢可以像这样子，我们沾一沾之后，对不对？请你把它拍打到你的画板或者是画布上面，哦，它可以让我们第一个。颜色上面它等一下会有出现变化性，再来呢它拍打出来的时候它会有一些不同的纹路，就像这样子把整块地方全部都把它拍打完成，这样子会不会？会。好，那我们开始来选颜色了。这一盘是我的。好，那我们先从大哥哥开始来。就是你要什么颜色？绿色。绿色是谁跟谁？蓝色跟黄色。好，那你来试试看，蓝色跟黄色。好，再来 Melody， 你要谁跟谁？红跟黄。你要红跟黄是不是？好，那我们画这边。好，把它倒在这。红，那这是黄，另外一个是红色。好，我稍微加一点点水，不会太干了。好，再来 ，Justin， 你要什么颜色？红跟蓝。你要红跟蓝是不是？好，放在这个大盘子。绿色。好，再来呢，蓝色。好 ，Angela。Angela， 你要什么颜色？我要红的。哈？也是红跟蓝，是不是？好，那我们把它放在这个里面，好不好？好，你的，你看，再来。哦，你看两个会放在一起哦。OK， 你们可以开始盖印你们的颜色。